讲修行，落实于生活，讲经典，应用于人生。欢迎来到禅心学院，聆听达观师父教诲，开启智慧人生，畅谈六祖坛经1469尊师重道，整理者心灯，读诵者心烟。尊师者一定重道，你的内心不符合尊师重道，你一定学不好，这是学习的核心。不管你学什么亦如此。二祖慧可很认真读书，他四书、老庄、一佛法都读得很透彻，但是他并非只是读书，读完还很认真修行。仅仅学习认真是不够的，比如谦卑的人和傲慢的人都很认真，一个目中无人，但他也可以认真学。慧可认真读书，认真修行，按理讲具备这两个条件就会开悟，但是慧可还是未开悟，故他去向达摩祖师请法。达摩祖师坐在洞内，冬天外面飘着大雪，慧可静静地站在洞口，这就是诚恳求法的态度。认真并不代表真诚，而慧可既认真又真诚。达摩祖师也知道有人站在洞口，便问他：你来这里做什么？慧可说：我来求佛道。达摩祖师便骂他：无上的佛道岂是你这种小根器的人能听得懂的？慧可这种程度，他符合尊师重道的条件，却被达摩祖师骂。骂完之后，他断臂表达自己的决心：如果现在有一个人站在门口听我讲课，我一开门就会对他说：进来听，你为什么站着听？我就会很感动，他不用断臂，我还会拿东西给他吃。你学不好，是因为不符合尊师重道的原则。古时候，有名望的家族，他们的客厅或大厅的正堂都会挂一幅额匾，其中写家族的一句家训，比如勤俭持家。在韩剧的古装剧中，皇帝也会将一句话一代传一代，比如忠孝立国。如果每个人在家中能孝顺，在国能尽忠，这个国家一定会富强。一个国家有一个国家的方向，经营家庭有方向，学佛也有方向。你应当思考你自己人生的一句话。学佛，你要懂得佛经真正的内涵，即如来真实意，以一句话便可以概括之。何为如来真实意？何为佛祖师西来意？佛法的本质就是要告诉你诸法实相。先不要问如何修行，而要先问何为真理。认识真理之后，你一切的问题自然就会消失。真理一词，不管学佛与否，人们都能听懂。你要自己去悟，不要学很久却不知道核心关键。有一天我跟一个法师聊天，我说：你要真的懂一句话。他笑笑问我：达观法师，什么话？我说：我告诉你也没有用。他问：为什么没有用？我说：因为你不珍惜。他说：你怎么知道我不珍惜？我说：你的态度就不对。他说：我这么认真，态度还不对。我说：狡猾的人也很认真，傲慢的人也很认真，没有礼貌的人也很认真。结果我没有告诉他，我说：你自己体悟吧。你可能会问：师父，那你为什么现在要讲？你可能会问：因为我要上课，否则我什么都不应该讲。我叫你想，是你要为自己负责，而非让我一直讲答案。
你明白佛法告诉你什么，你要去实践。如果你能够体悟，你100%认同，你也知道我所讲的真理是什么，你当下就是解悟，你对佛法不再疑惑，纵使那个名相你没有学过，你也可以开悟。释迦牟尼佛讲唯识，讲般若，讲如来藏，除非你要教书，你要懂很多，那叫万卷书。你若要开悟，一句话就足矣。我讲过，所谓修行就是改变自己。儒家有着兼善天下的思想，一个真正懂得修行的佛弟子，一定要符合无我利他。问候思维，你有把悟道放在第一位吗？心平何劳持戒，行直何用修禅。感恩六祖慧能大师开示，感恩达观师父教诲，感恩您的聆听，感恩生命中的遇见。